同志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扎西，这是我的老同学，今天又来到这个美女老板家买水果，因为也是蛮好看的。好好选啊，那个小的有点酸。啊，不给你送。不念也不送。刚好那个纳潘今天帮我带了几个快递回来，我们这会要去他家看一下，顺便把快递拿过来。我在老同学来，哎呀，就是腼腆，又爱面子，又装清高，还倔脾气。那说了好遍了，见到妹子要打打的心细，嘴巴甜，要不点耐心。经过昨天晚上辗转反侧的思考，我老同学是终于决定摒弃以往的臭毛病，好好调整一下心态。他的16万，咋的？你录了？嗯，还有加把劲啊！走，拿，不送，拜拜，走了，吃饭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到达了老同学的一号目标人物家里面。这个就是我的。那飞机不让我带是不是？还有两个。没事。这个是。对呀。你今天拿什么东西去卖去了？你上午去的，下午就回来了，你这个出国真方便啊。明天还要不要去？无车给你吃，可以买给你吃的。你干嘛去？依然给我们沏茶。来嘛来嘛，沏嘛，我不拍你，害羞干什么？等一下带我们去哪里玩，带爸爸妈妈一起去。我给你打马赛克，等一下这里。有没有发现我们去其他民族家连水都没得喝，有时候到了纳潘他们这个民族家，他是汉白水汉白，他们这个民族热情又好客。你看我们刚一坐下，又是水果，又是花生，又是零食，又是茶，真的可以。一会儿约他，约人家出去玩。第一次约你不要说单独约他，你要叫上他的朋友，最好是叫上他爸爸跟他妈妈一起去，他们就会放心，知道吧？你叫我啊，好，谢谢老板娘。我老同学他说想你，他但是他又不好意思说。谢谢。哇，那个收红菇的老板娘没来吗？还这么多，这个很贵吧？是不是？多少钱一斤？这是干的。一公斤，一斤多少钱？不记得了。我们老家是500克一斤，你们这里是多少克一斤？100克一斤。一公斤还是一斤？一公斤。啊、嗯，对吗？我看一下你说饭。奶奶今年多少岁了？奶奶多少岁了？奶奶，我不会说你们这边的话。80。奶奶害羞。有意思。又把灯关了，谁看得见我？你先慢一点。没事，我看你做饭。没事，怕什么？我们家也一样的，也是这么做饭。那边米放在那边是吧？哇，这一袋不少钱哦，这个。挺贵哦。
过来。我不在这里吃饭不好吧？我们出去吃吧。你不让我照我在这里吃什么？好好，不拍不拍不拍。洗干净了没有？哪里？这里吗？那里。哦，你去吗？要端到哪里去？可以啦。唱那么久干嘛？好的好。干了。你朋友呢？你朋友回家去了。小姨呢？叫小姨过来玩呀。我怎么叫？我又没他联系方式。他来吗？等一下。他家在哪里？我都不知道。这是笋啊，还是哦？不是，是那芭蕉。芭蕉心。芭蕉鱼。哦，你家的那个牛肉干也是这里自己熏的是吧？哦。还要加这个，加米饭。帮下忙解一下，这是买的吗？还是自己加的米饭？你要买多少钱一斤？这个是什么？个塑料。也要加一点点。加一点点饲料。应该是那些营养添加剂之类的。那个解开就算。哦，那个是。那个饲料。蛮多的。曼冬，哦，那个木薯，木薯，木薯粉。曼冬，曼冬，就是木薯粉。木薯，对，木薯粉。加了，加满进口。这个要不要？这个要不要我提？哎，帮忙嘛，帮忙提一下嘛。就为这些啊。我是倒霉。要下雨了。了这个没事的，我们家也是这么喂猪的。还要不要？不要不要。再加一点。要了。不要了。要不要？不要了。你不多喂点水，它会渴死的。这个喂谁的？喂鸡呀。鸡呀。就是我能不能摘一个芒果去吃？去嘛。我摘一个好不好？不是，我也没调料呀。算了算了，哇，这个看起来好舒服。你这么多芒果你都不吃？你那边还有啊。好。好久没看过喂猪的老蜗姑娘。都是给溜出来的。不用坏了，不用坏了。大兄弟，他会不会咬人啊？哎哎，不要不要！哎呀，好，多了。他吃得完吗？他脸一看嘛。一个人就把家里的事干完了。那他你一个人就把家里的所有事都干完了，是不是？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？自从我老同学碰到那番之后，话越来越多了。他平时跟我都没这么多话。难道这真是你的一号目标人物吗？我跟你们有共同语言。我操！你用那个来挡住脸呐、啊！我去。啊？有什么？放冰箱。放冰箱里面是吗？见过。好看，用这个拍的，我跟你讲。啊，这个也可以看。这是你帮我带过来的相机，你居然不会用？你帮我带过来的，你都不知道是什么，太单纯了。还好我不是坏人，没叫你带一些违禁品。
真的是太勤快了，天天不是做生意就是出去干农活。那我用手机你就害羞，这是我帽子，喜不喜欢？送给你。要不要？那你就还给我帽子。不要玩手机啊，跟他们聊聊天，互动一下啊，聊聊家常什么的，聊聊理想，李峰，聊聊以后你们的孩子叫什么名字啊？给李波子啊。哦，李波。李峰，这狗的待遇比我的好，我吃的都没他好，真的。等一下去玩，要不要叫奶奶也一起去？奶奶脆不脆？奶奶脆不脆？啊疼啊疼啊疼！啊，叫奶奶一起脆。说好你要出去，你今天去看。有吗？现在？到晚了没有？是不是？没有，我们就到下面一点点，没事。去看嘛，有没有？去问他嘛。没事，到时候我们把你们送过来。这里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到下面一点点。你为什么要把我们安排在你家附近那么近干嘛？不是我们家里你睡不了，你去看嘛。急急嘛。对嘛，老东西要帮忙干家务了。嗯，不错不错。辛苦了啊，辛苦了。